有点猪肉。猪头肉整块切开的，就那一小块。这块可以。14.2，切不切？切。啊。再来点大肠，好。少来点，1根2根，在这边呢，在这边呢。19.7，在这儿呢，够得到。来点猪肝。好嘞。猪肝有。猪肝1小块。小块，30块钱。3、4块钱。3、4块的。2.9的。2.9，37。微信收看37元。来，慢走个，喝口水啊。好，稍等啊。3个。好，3个鸡腿儿。还有吗？啊，咱吃啥？整块切开。整块。这是半块。微信收看10哪元。个？这个啊？可以呀，这个大一点。31.3。太干了，切开切一半吧。一半可以的。公嘴下嘴片。要这么吧。公嘴。15.4。切不切？好嘞。面还要不？15就行。我吃啥不一样的？咱吃啥？要我12捆的。12捆哦，肘花，切不切？猪肝有的。10几啊？15.4，15就行。支付宝到账15元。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，下午好，家人们。咱家做的是传统五香卤味，老少皆知，谢姨的。把这我弄了吧。这个吧，好瘦的，没吃过的可以来现场，好不好？品尝一下味道。16.3、16。先忙，等下给咱聊啊，姐。没别的了吧？好。1半的杆子。6.2的，可以吧？没别的了吧？收看40元。来，咱吃啥个？整块切开。切开。1半的。这个20多。这太多。太多1半，要哪边？红嘴儿。红嘴儿。15.4的。好，这2块切吧，这个。不切太大，可以。好。切1小块，1小块红豆花。什么？切1小块红豆的大肠哪整呢？7.4，什么？切1小块红豆的。哦，啊。你这里装的是切。你这人能切。找人过来。呀。再看这个。微信收看22.8。好嘞，
咱是在小县城家。